马来西亚人，我祝马来西亚国庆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我们一起加油，一起打败这个疫情，希望疫情能快点好转起来。我在此祝马来西亚64岁生日快乐，也祝马来西亚以后会繁荣昌盛，希望病毒现在可以快快的消散，让我们回到原本的生活。马来西亚加油！祝马来西亚64周年快乐，还有祝国民永远安康。祝马来西亚64周年生日快乐，也希望疫情可以早日结束。身为马来西亚的一份子，我希望马来西亚能够更和平、更团结、更繁荣。马来西亚生日快乐！祝马来西亚64岁生日快乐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Today we join hand in hands, brave Malaysians, all by uniting we stand, by dividing we fought. Happy Malaysia National Day. 祝马来西亚64周年生日快乐，祝马来西亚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，百毒不侵，马来西亚加油。我在这里祝大家国庆节快乐，开开心心。我在这里祝大家国庆节快乐，祝大家天天开心。在这里，我要祝马来西亚64岁生日快乐，祝全体师生平安顺遂，身体健康。祝马来西亚生日快乐，希望疫情有所好转，让我们能回归原本的生活。马来西亚生日快乐，希望人民健健康康，也希望疫情快点好转。大家好，今天是国庆日，也是马来西亚的生日，在这里我要祝马来西亚64岁生日快乐。今天是国庆日，也是马来西亚的生日，祝马来西亚今年64岁生日快乐哟。马来西亚生日快乐，祝马来西亚64岁生日快乐，祝马来西亚64周年快乐，在这里希望疫情快点过去。马来西亚生日快乐，我在此向马来西亚说声生日快乐，祝大家国庆节快乐，祝马来西亚64岁生日快乐。